要不要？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嚯、哦，这整个超香的啊！我们马上来开吃吧。哇！我刚拿到了东山鸭头他们的炸物啊，闻起来超香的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哦，虽然说他们炸起来颜色都是那种黑黑的这样子啊，但是你们知道吗？在现场等待的过程中很煎熬，它这个焦糖味道超级香的啊。那我们就准备开吃吧，趁热赶快吃掉。哦，它百叶好香哦，它吸满了他们的酱汁哎。哦，嗯，还有我们的鸡肠。哦，我超爱吃这种脏器类的食物啦，超爱的。它这种脏器类味道越烧我越爱啊。嗯，完美。虽然这个很油，但是很好吃啊。再吃看大豆干，嗯，哇，它豆干非常的入味，难怪这家东山鸭头都要排队，好吃哎，不错。它百叶跟它的大豆干哦，都吸满了它们的乳汁味道，我觉得还蛮棒的。因为乳汁你卤进去之后，它们经过油炸，然后味道会再被浓缩，所以吃起来的话，你会觉得味道很浓郁啊。可是像我是重口味的话，我就觉得还蛮香的，但是不会咸的、啊。如果各位有比较推荐东山鸭头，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知道，因为我平常喜欢吃这种甜甜的东山鸭头啊。那我们就准备前往下个目的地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土豆，我现在来到了基隆的快乐城钓虾场。然后稍早我进去看了一下快乐城钓虾场哦。它里面有分两个池子，一个是母虾池，然后另外是公虾池。那我们等一下就一起进去体验一下快乐城钓虾场的是什么感觉吧。Go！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土豆，我现在来到了。我现在来到了基隆的快乐城钓虾场，今天我打算要来母虾池坐钓，就来体验一下说基隆这边钓虾场的感觉是什么。在来之前，我有看到 Google Map 上面有写到说这附近还有一家叫做协和钓虾场，感觉未来也是可以去体验看看的。OK 啦，我已经剪好饵料吼，那等一下我们就准备量个水深，然后再去开单做钓吧。我已经量好水深，准备开单做钓喽。
我已经开好单了哦，他们是先跟我预收两个小时400元的价格，然后我们这一钓完的时候再跟他算多少钱，那我们就准备来做钓吧。哦，他们好像要放虾了。你们有看到吗？哦，终于有好了，终于啊！可是感觉是走号哎。我们就试试看看能不能钓到今天第一只虾吧。哇，结果共估不是吧？哦，我终于开弧了，钓了差不多45分钟了。钓到第一只虾了，哦！哎呦，又有号了，来吧，吹了耶，不许！呜！哦，这只就是正吃的了啦。哦哦，这只也是正吃的，哎呦，其实今天会咬呢。我们今天钓一个小时就准备收竿了，我觉得今天有挂到虾笼的机会我就很满意了，因为它这边不管你钓几个小时，每个小时就是200元。我个人觉得说这个价格在北部来说还蛮休闲的，你想钓一个小时就一个小时，两个小时就两个小时，我觉得还不错了。OK 啦，我们今天钓一个小时200元，就是只有钓到三只虾啦，应该也不用拿袋子来算了，我们就直接用它的磅秤来算就好了啦。好不好？一、二、三，总共有三只虾，然后三只虾差不多是3两哎。三只虾3两，好了，那我们就准备前往下个目的地喽。大家好，我是土豆，我现在来到了附近的协和钓虾场。刚刚我们上一家是在快乐城钓虾场，然后快乐城钓虾场它是只有营业到凌晨2点，可是呢，现在我们来到了协和钓虾场这一边。协和钓虾场它是一间24小时的钓虾场，它里面也是有公虾池跟母虾池，但是它给我感觉比较像好一点的钓虾场啊。虽然说它母虾池3个小时只要400元。前两个小时都是150元，第三个小时是100元，这非常的难布，我觉得这真的很难布，很可以。但是俗话说，南部的钓虾价格，它是将钓虾回归于真正的休闲。可是，在北部出现了南部的钓虾价格，哎，这个说不定会比休闲还要更休闲呢。不过没关系啦，今天土豆将与各位一起去体验一下北部1个小时150元钓虾场是什么样子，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咯， GO！
那我们就来准备一下钓竹还有饵料，就去开单做钓吧。你好，我想要开单。开单。我已经开好单喽。他这边收费方式是先预收3个小时400元，那我们就准备做钓吧。哦，好像有号喽，沉了沉了。哦，中了中了中了，呜嘘，喂，双钩双钩，呜。哦，第一次中下是双钩，哎，哎呦，不知道双钩可以换什么东西耶？那我们来去问一下柜台吧。好惊喜哦！哦，他们双钩是换一罐饮料，哎，我觉得还不错哎。他这3个小时400元还有这种活动，我觉得可以。哦，好像有号喽。吹落，呜嘘！先沉下去。吹落，呜嘘！呜哦！哟，已经三只了，而且这次也是正吃哎。哦，有号喽！呜呜呜呜！这只虾也是正吃起来的，哎，不错哎。哦，有号了，来来来来，等它沉下去。呜嘘，呜，哦，是双钩，呜，哦，哦，又双钩嘞，我们这里去换饮料吧。哦。哎呦，好，那我们来算一下，我们钓1个小时150元有几只虾吧。哦，我觉得这边的虾量比好像还不错哎，跟南部差不多，真的是南部的收费，南部的虾量。那我们来算一下有几只吧。然后这个是我刚刚去垃圾桶翻到一个最干净的袋子。OK， 大家也知道，我刚刚上一场钓3只虾，然后有一只虾我们刚刚拿来做虾饵用掉，然后还有2只虾，它躺在这里啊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算一下有几只虾吧。1、2、8，我们今天钓1个小时150元，有8只母虾，我觉得 OK 了啦，这个很 OK 啦。那我们来量一下有多重吧。哦，手秤已经归零了哦，那我们用台斤来量一下有多重吧。哎呦，8两哎！我这样钓1个小时150，有半斤的虾哎，我觉得不错了啦。那等一下我们就准备回去喽。哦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百福这边的百福公园了。没有想到在百福这个地方
这边钓虾场还蛮休闲的，虽然说我们今天去了第一间钓虾场是快乐城钓虾场，它收费方式是每个小时固定收200元，可是仔细想想，哎，所以说如果单纯只钓一个小时来快乐城也不错啊。哦，但是说我们今天到第二间协和钓虾场的时候，协和钓虾场它的收费方式是母虾池3个小时400元，前两个小时都是150元，然后第三个小时就100元。哎，这北部哪里有这个价格啊？可是今天协和虾量也是跟……然后你各位啊，你们在跟我敲完钓虾场清单的时候，你们是不是想要让我去钓很多休闲场啊？你们都说去那边都钓不到虾，所以希望我去钓看看。可是今天我去钓，我知道你们想要做什么了，所以你们尽管的在底下留言说希望我去哪里做钓。好了，那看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